手工制作是巴基斯坦的拿手项目。这家占地面积不到40平米的小作坊，竟然是当地有名的家电制造厂，只要是依靠电机运行的家电都能够生产。这次制作的主要是单筒洗衣机，作坊从上游厂家采购了全套配件，只需要在这里完成组装就可以进行销售，大概是一种前店后厂的模式。将波轮轴安装到洗衣机内筒中间，底部使用螺母将轴杆锁紧。洗衣机的波轮轴核心问题是密封性，一个简单的密封圈加上螺母拧紧就能解决问题。组装洗衣机的零配件100%来自本地企业。现在看到的是一个塑料的皮带轮，将它安装到波轮轴下方，拧紧螺丝将其固定。以前老巴的洗衣机大都采用铁皮外壳，现在能够大批量的使用塑料件，大概是解决了注塑机的模具问题。从时间成本来看，使用塑料件的生产效率肯定要比手工敲打铁皮高得多。据老巴师傅介绍，这家作坊一天的产量大概是300台，主要还是依赖这些成品零件以及傻瓜式的组装方式。接下来看到的是洗衣机的底座，全部都是大批量发货，就像塑料板凳一样堆叠到一起，非常的节省空间。底座上面需要安装电机，使用电钻在电机支架上开出安装孔，开孔位置也是非常随意，根本不需要测量安装位置。作坊里面的各种配件也是堆满了货架，这些电机带着本土手搓的特征，采用了翻砂铸造、手工绕线等工艺。它的产地大概来自于古吉兰瓦拉，这里拥有400家电机制造单位，接近90%以上的家电电机来自这个地方。使用2颗螺丝将电机安装到底座上面，这里不需要将螺丝拧紧，后面安装的时候方便调节皮带松紧。为了固定洗衣机内胆，防止工作的时候晃动太厉害，直接将塑料泡沫塞入到内胆和外壳的缝隙当中，这样的操作看起来也太随意了。这应该是洗衣机的排水管，每一台机器只需要1根，只需在软管上面滴一些胶水，然后就可以将它安装到洗衣桶底部，没有任何的卡箍进行固定，时间长了大概率要脱落。虽然质量看起来不怎么靠谱，但是它的价格却不便宜，厂家官网标的售价是$120一台。这个价格在国内买到的波轮洗衣机质量肯定比它高很多，工业底子后产品的优势当然更高。接着将皮带轮安装到电机上面，安装到合适的位置，将螺丝拧紧，然后就可以将整个底座安装到洗衣机下方。灰白2种颜色看起来非常协调，实际底座的颜色不一样，可能是加入了回收塑料用来控制成本。这边看到的是洗衣机支腿，在支腿中间安装了塑料滚轮，这是一个低成本的可移动方案。我感觉这个设计根本没有必要，因为洗衣机非常轻，移动它完全不需要滚轮。第二，洗衣机工作的时候，这个滚轮反而会成为不稳定因素，可能洗着洗着洗衣机就跑不见了。接着将皮带安装到电机上，将2个皮带轮连接起来，调节一下皮带的松紧度，然后就可以将电机螺丝拧紧固定。电机强不强不知道，但是上面的铜线确实肉眼可见，这样的设计有助于电机散热。现在这台洗衣机就只剩下上面的控制面板需要安装了，这个部分也是厂家统一开模进行制作，模具上面并没有设置安装孔，需要使用电机将控制旋钮的安装孔开出来。接着看到的是洗衣机机械定时器，巴基斯坦目前还不具备它的生产能力，推测大概率是从浙江慈溪进口过来的。它的出厂价格不到$1，同时与定时开关配套的是一个电源指示灯，它的产地也是毋庸置疑，一颗灯的价格也就1块钱左右。这边蓝色的应该是一个功能开关，控制洗衣机的档位和排水，将它与定时器连接到一起。双开关是半自动洗衣机的经典方案，将开关上面的线路连接好了之后，就可以将开关安装到面板上面，制作起来也是非常方便。接着将洗衣机的顶框安装到洗衣桶上面，上面并没有采用卡扣设计，而是用几颗螺丝进行简单的固定。电源线并没有预留安装孔，用电钻在底座上面开一个电线孔，将电源线插进洗衣机里面。安装工艺稍微粗糙了一点，将电源线与开关线路连接起来，同时将电机的启动电容安装上去，使用1颗螺丝简单的将电容固定，插上电源，打开开关，洗衣机就能够正常运行了。万事俱备，这时候就可以将盖子安装上去。盖子的荷叶采用了塑料卡片进行固定，最后在机器上面贴上一张便利贴纸，这台家用的波轮洗衣机就制作好了。机器的质量可能差了一点，同时它的价格也是非常贵，$120可能也就是普通员工接近1个月的工资。